我老婆简直就是一个行走的说明书。你这用了30多年的洗衣机方法根本都不对。他说衣服不能攒一桶再洗，滚筒洗衣机需要空间进行摔打摩擦来清洁，这衣服塞满之后就没有足够的空间了，衣服是洗不干净的。而且这种大件的床单衣服需要折叠好放进去，这样才洗得干净。问题是这都卷到一块了，里面的地方它怎么可能洗得干净？结果因为洗衣机除了摔打和摩擦，还会利用离心率，然后让水流去穿过织物来清洁。他说洗涤盒这几个坑也各有各的用，正确的顺序是第一道洗衣液，第二道柔顺剂。如果乱倒的话，可能衣服都快洗好了，洗衣液才刚进去，这样衣服洗完之后就会有大量的残留，很容易引起皮肤过敏。像咱家有孩子的就得特别注意。他说洗衣机的快洗模式确实省水省时间，但是它是专门洗2、3件轻薄而且不脏的衣服的时候再用，这衣服洗多了就洗不干净了，洗衣液加一点点就够了。洗之前需要看一下衣服的标签，像混纺、化纤、棉麻这种耐造的衣服就用混合洗，一些比较容易损坏的面料洗的时候把转速比调到800就够了。冬天的衣服把转速加到1200左右，洗的时候就会更粗暴一点，但是洗的也会更干净。佩服。他说我每次投放洗衣液的量都是全凭心情，少了洗不干净，多了又会有残留，就根据这张图就行。实在记不住的，你就把这个智能盒子给它加满，然后交给洗衣机自动去投放。厉害！他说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其实洗衣机还需要定期清理，这个门等洗完衣服之后微微打开，等里面晾干之后再给它关上。洗涤仓、内桶、密封胶圈、排水过滤器，这是家用滚筒洗衣机4个需要定期清洗的地方。因为水是从洗涤仓进入内桶，再从排水出去，所以也要按照这个顺序去清洗，2到3个月做一次，这样衣服就不会有异味，穿着不是也更放心一些？好，不愧是行走的说明书，看来以后洗衣服的任务也要我包了。